是大白雕，怎么了？是拖累他们出事了吗？可能是华筝。什么？华筝不是死了吗？先去看看再说吧。 华筝，华筝，你醒醒！华筝，华筝，看到你真好，你没死，原来你没死啊！华筝，你醒醒！华筝，华筝，华筝，你看，我是郭靖，我是郭靖。郭靖，我还活着吗？华筝，你没死啊？我一直以为你都死了呢。郭靖，你不要丢下我不管，我求求你，不要丢下我不管。 华筝，华筝，这个番邦女子是谁？华筝没事吧？是靖哥哥。你活着就好，魏过门的妻子。活着就好，什么？啊！华筝，你先已定了亲，又来向我求亲，这话怎么说？ 在我以为华筝死之前，我就已经喜欢蓉儿了，非常非常的喜欢。真的吗？嗯。华筝，对不起，一直以来我都把你当亲妹妹一样。其实，我从来都没想过要跟你成亲的。傻哥哥，那当初大汗给你定亲的时候，你为什么要接受呢？ 那个时候我心里没有喜欢，也没有不喜欢。大汗说的话总是对的，而且娘亲也没有反对。不过现在我想娶的只有蓉儿一个。好，那就算了。你把这个番邦女子杀了，表明自己心境。皇堂主，不可以！我只想和蓉儿厮守一生，要是没了蓉儿，我也不想活了。不过华筝是绝对不可以杀的。 好吧，你不杀他也成，但是从今以后，你不可以再跟他相见。怎么了？你一定得和他见面，是不是？蓉儿，我跟华筝从小一起长大，感情好得很。如果不见他，我的心里也会时常想念他的。好，你爱见谁就见谁。 我可不在乎。我也相信你不会当真爱他的。好了好了，我在这里。番邦女子的兄长在这里，你六位师父也在这里。你明明白白的说一声，你要娶的是我的女儿，不是这个番邦女子。郭靖安他。 纵横天下，行事一言而决。既对我华筝无情，成吉思汗的英雄儿女，岂能向你求肯？你我兄弟情谊，今日断绝。多了安德，你幼时曾舍命助我，又救过我爹爹和我的性命，我们恩怨分明。你母亲在北，我必将好生奉养。你若要迎他南下，我也会派人相送，不会有半点亏欠。 大丈夫，言出如山，你放心好了。你说的对，大丈夫言出如山。华筝的婚事是我亲口答应的，言而无信，何以为忍？纵使今天黄岛主要取我性命。 蓉儿要恨我一生，我也顾不了那么多了。
是托雷安的，郭靖不能背信弃义，我要跟华筝妹子成亲。靖哥哥，我明白了，你和他是一路人，你们就好像大漠天空上的一对白雕，而我不过是江南柳树下的一只小燕子罢了。蓉儿，不管你怎么说，我的心里只有你。哪怕全天下的人都骂我、指责我，就算把我烧成灰，我的心都不会变的。那你还说要娶她？我不可以违背承诺，答应了别人的事是不可以反悔的。不管以后我身在何处，不管时间过了多久，哪怕我的头发全变白了，我的心里还是只有你一个。靖哥哥，咱们俩就留在那荒岛上岂不是好？这个容易。华筝，爹爹，不要！这户天地为老喜，朝花为公，阴阳为叹息，万物为同。哎，他在唱什么？哼，这是汉朝一个姓贾的人做的文章，意思是说，人与万物生在这个世上，就像生在一个大炉子里那么痛苦。他武功那么厉害，他有什么痛苦的？蓉儿，我们回去吧，以后不要再见他了。不，爹爹，我还得到越州去，师父叫我做丐帮的帮主呢。做叫花子的头啰嗦得很，没什么好玩的。我答应了师父的。那好吧，你就做几天试试，要是嫌脏那就传位给别人。你以后还见他不见？他以后娶别人，那我也嫁别人，可他心里只会有我，而我心里也只会有他。哼，桃花岛的女儿果然不吃亏啊。那也好，那要是你嫁的人不许你见他呢？我是你的女儿，谁敢拦我？哼，傻丫头，你爹再过几年就死了。他这样待我，我也活不久长了。那你还要再见他？我和他多待一天，便多一天欢喜。
我决定和你走。蓉儿，经历再多的挫折，靖哥哥，蓉儿想求你一件事。你说。我舍不得就这样跟你分开，能不能我们一起到越州，待丐帮大会之后咱们再分开。我也是这么想的，我们不要管这么多了，能在一起多久就在一起多久吧。嗯，我们之间多积累一些经历，以后回忆起来一定会更幸福的。大师傅，徒儿还要去端水呢，让你先坐下。哦，哎呀，我说你这个聪明蛋，叫你坐你就坐。师傅，你们要教我武功啊？哦，你现在的武功比师傅们都厉害了，我们还能教你什么呀？大师傅，你别这么说，如果没有六位师傅，徒儿怎么会有今天呢？真是重情义有名事理的好徒弟。静儿，令你脱胎换骨的是马道长、洪七公、周伯通，甚至那个黄药师。我们江南六怪实在是不入流啊。师父，不是这样的，如果没有六位师父，徒儿今天一定还待在大漠，根本就没有机会南下手刃仇人，也不会遇到这么多高人。还有蓉儿，是六位师父让徒儿大开眼界，尝遍人生各种滋味，所以师父在徒儿的心中才是最重要，也永远都是最重要的。快起来，师父们都知道你的心意的。静儿，先坐下。徒儿不敢。让你坐你就坐。可是我大哥，都十几年了，你又不是不知道咱们的静儿是个老实人。你有话不妨直说好了，你何必婉转？没用，不理他了。来，静儿坐。大师父就这样，刀子嘴豆腐心，此次分别也不知道何时再能相见，你就别老是跑来跑去的了啊。大师父的意思呢，也是想让你坐下来好好的陪师父们说说话啊。哦，徒儿明白了。明白了，说呀。徒儿嘴笨，不知道从何说起。哎，青儿的武功已经这么高了，只可惜头脑还是那么简单呢。是纯良。什么呀？是笨蛋。静儿这叫笨吗？他这个叫老实。静儿，来坐，让七师父好好看看你。七师父，乖，你都已经长大了，以后要做一个真正的男子汉。嗯。哎呀，七妹，大伙又不是不见面，干嘛生离死别的？哼，对，少说话，多喝酒。行了，来，大哥，来。嗯。嘿，这说起来啊。聪明蛋儿还是第一次跟我们一起喝酒呢。他那个时候啊是个黄毛小子，他哪懂得喝什么酒啊。静儿是真正的长大了，再也不用我们担心了。少啰嗦了，来干。来干干。我先敬五师父一杯。
五师父，他知道了。静儿，来，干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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安达，盼你大事早成，北归相见。 郭靖，你要早点回来啊！白雕，你们给我跟着郭靖，让他早一点回来。花筝，你回去以后代我告诉娘亲，我找到了康帝，而且已经跟他一起杀了段天德。还有，你告诉他我很想他。嗯。 去早回，爹爹在桃花岛等你。今晚牛郎织女相会，还不快去造桥？ 送走六位师傅了。嗯，你爹也走了。又只剩下你跟我了。驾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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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驾
在一望无垠的荒漠，心若重生，我不断的眼神，谁要望着故土中原，用一生不停的追问情归何方。公子，杨公子，彭长老得知杨公子驾临，特设宴款待，请您赏面。彭长老，杨公子，杨公子，在下丐帮长老小姓彭，在此恭候杨公子光临呐。久仰久仰，请请请请请，长老请，杨公子请上座。杨公子啊，此乃本地佳肴，请你品尝。杨公子必定是对我这身装扮大表疑惑吧？彭长老看似出身商贾，怎么也跟丐帮联系到一块儿啊？杨公子眼光独到啊！我们丐帮长老一共是四个，其中三个包括我在内，居士锦衣派，平日并不乞讨，确实是做生意的。原来是这个样子，那你们为什么要加入丐帮呢？丐帮势力强大，我也有一定的实力，互利互惠嘛。啊，原来如此。杨公子想必是出身名门呐。啊，不过放心，我们锦衣派不像那些乌衣派那样脏兮兮的，绝不会让杨公子感到不自在的。
哪里哪里。杨公子，请。请。来。洪老帮主将绿玉棒交给杨公子的时候，可曾交代过下一任帮主是谁呀？这个嘛，洪老帮主有吩咐，一定要等到丐帮大会的时候再向众人宣布。也是，也是。不会是鲁有脚吧？鲁有脚是谁呀？杨公子一路劳顿，想必是身心疲惫呀、啊。我已订好了上好的房间，酒菜过后，请杨公子上去好生歇息。来来来，杨公子，请。劳烦长老了。好好好。小王爷真是天人富贵之相啊，在大金自然是享不尽的荣华，做了丐帮的头还是富贵不尽。那些算得了什么？那四个老鬼各怀鬼胎，小王爷就更能坐享渔人之利。邱帮主，到时你的好处也肯定少不了。好，小王爷，到时候还希望配合一下，让我更妥善地替你父王办重要的事。那是当然。这是我铁掌帮的令牌，拿去吧，小王爷。这个有什么用？小王爷，你可别小瞧这个令牌，它绝对不比这个绿玉棒差。有了它，你可以横行江湖。多谢。嗯，那我就先告辞了。不送。停，本王要休息。王爷，你们丢下我走吧，我不想成为你们的负担。你们赶紧亲身上路，早日回到大京，去完成你们的大业。那你呢？你哪儿都去不了，怎么办？你想死，本王绝不会成全你。男人应该战死沙场，绝不可以自我轻生。我告诉你，生命的价值不仅仅是一双腿，而在其志气和灵魂。我现在都已成这个样子了，好死比赖活着强。你不可以死，从现在起你的命是本王的，你没有选择。你想得太简单了，你真以为江叔会
会跟你去换五木遗书吗？他一定会来的。你不了解他。不了解他的是你，因为你从来没有做过父亲，你不懂一个做父亲的心情。该知道的，本王都知道。你既然知道真相，那就不应该拿我做赌注。本王还可以告诉你，不但是欧阳锋，就连杨康也一定会拿着五木遗书回到大金。你凭什么这么肯定？因为本王也曾真心爱过一个女人。但是你们永远不会明白，本王为了大金，我可以不惜一切代价让你们死容易，但必要时让你们活，你们绝对不可以死。我告诉你，我不死是为大宋，为我一父一母，我要送你去见他们。好，记着这种感觉，别说是几座山，往后遇到再大的困难你都可以克服。出发。你真打算硬闯吗？别无他法，王爷还是三思而行吧。为什么？因为你现在面对的是成千上万的蒙古兵，如果你要硬闯的话，等于就是螳臂挡车。螳臂挡车也未必会输，战场上以少胜多的例子并不算少，制胜的关键不是兵卒的多寡，而是坚决和勇敢的心。好，你只要知道自己面对的是成千上万的蒙古兵就好了。不对，本王最大的对手是恐惧，我要战胜他，战胜恐惧我们就会赢。大金将士听令，有，就算战到最后一个，我也要他们两个活着。是是，杀！杀！二皇子，二皇子，我已经派人进城去传达你的意思。再过半个时辰，这些金人要是还不投降，我就杀进去。好，不管他们投降与否，三弟华筝和我那五千金兵的死伤之仇，我一定要报。把金世宗和他的儿子全部抓起来，亲手交给大汗解决掉。完颜洪烈，我去把他们干掉。你忘了三弟那次是怎么中埋伏的吗？我看完颜洪烈他们就剩几个人了，先围着生擒。要比任何人都快、准、狠，只有他们死伤，他绝对不能中刀，不能受伤。陛下，求你马上派兵支援赵王，他要回来，他要回来保卫燕京啊！你这只狗，敢说本王无能啊！小人不敢，小人不敢。可是三王爷，皇上，皇上。皇上，皇上，启禀皇上，赵王现在正在城门外跟蒙古军拼杀。啊！什么？
十几个侍卫和两个外族人，就敢和蒙古大军作战？陛下，求陛下赶紧发兵支援赵王。可以，为什么？蒙古军虽然气势如虹，但是如果他们攻城，我们誓不打开城门，他们一点办法都没有。燕京绝对不能失守，派救兵就得打开城门，城门一旦打开，我们必定会失守。亲生儿子，父皇，江山稳重。是啊，江山稳重。朕愿失去一个儿子，也不能把大晋全部失去呀。陛下，陛下，别再说了。既然如此，求陛下格外开恩，烧开城门，让小人与赵王并肩作战。小人一生受恩于赵王，能为赵王死，是小人毕生无比的光荣。谢陛下。Ah!
小心！随儿臣救驾了13名阵亡将士，应该的，应该的。心儿，儿臣在。你负责刻一块石碑，将这13名将士的名字用金水写在上面，放到城门口。我让天下的百姓都记住他们的名字。还有，要重重厚待他们的家人，每人发200两黄金，封勇士称号。谢父皇。哈哈哈哈！六儿，快起来，快起来。这次你干得好，我很高兴。走。是。在这儿，这儿，那儿，设下埋伏，断其粮草，到时候明军军旗必败。是。起兵。王爷，召快马去南方通知小王爷，让他赶快夺得武穆遗书，到时我们就可以转败为胜。是。王爷，情况怎么样？回王爷，欧阳公子的伤势，恐怕他复原的希望十分渺茫。就没有什么别的办法了吗？这……哎，不管用多少钱或者什么稀罕的药材，都跟本王说。王爷，大夫已经言明，既然已成事实，不要再勉强了。你真的可以接受吗？欧阳克已记住了王爷的一句话，深感有理。一个人生命的价值，不在于他这双腿，应该是其意志和灵魂。难道你年纪轻轻，可以如此豁达？也感谢王爷的智慧，使欧阳克顿悟。好，你们下去吧。经过这段时间的相处，在下已经对王爷的为人还有能力都心服口服了。哦，在你心目中不是一直佩服你叔叔吗？我觉得杨康很笨，当然我也聪明不到哪儿去。这话怎么讲？这虚虚实实，真真假假，其实仔细想想，谁对自己最关心，才应该是最值得珍惜的。杨康对王爷做父亲，夫复何求啊？本王现在想的就是，
尽快让杨康进入我的圈套。哎，你不是早说过不能有爱吗？你做到了吗？王爷应该自始至终，其实你对杨康的心从来没有改变过。哎，不要说了，本王的心思不需要你来猜透，好好休息。你怎么在这里？